嫁紅龍四四方，嫁妝落籠好風光，帶到男家丁財旺，綾羅綢緞滿紗窗，金銀珠寶用車房。喺度咧，我哋進行呢個落籠儀式，紅龍旺一旺，將一對新人金玉又滿堂，丁財又兩旺。紅紙鋪籠底，將一對新人一年四季發到齊。放入平安果，將一對新人紅紅又火火。紅包放喺四隻角，將一對新人揾錢就唔使四圍。再放入早生貴子，將一對新人招財又進寶，一年四季好運到。再放入花生，將一對新人龍鳳雙胎打孖生。再放入桂圓，將一對新人夫妻恩愛樂團圓。再放入蓮子，將一對新人連生貴子，喜事連連。再放上對同心鞋，將一對新人夫妻同心，一生一世一齊走，相濡以沫到白頭。再放上新內衣，祝我哋嘅姑娘好快就添翻個小 baby。再放上姑娘四季衣，祝個姑娘年年都有好事。下面咧就雙手嚟合籠啦，合籠就合得丁財貴，合得福祿雙全一齊嚟，合得福祿永無窮，合得銀紙一籠籠，恭喜恭喜！